啊，这么小一点？老板，我放萝卜，是不是没放啊？啊，对。那个老哥说那个学习的那个装备还没吃到，就是生菜长这样。老板，火腿它掉了。饼肉丝。真的很想吃小宝哥哥的煎饼。老板，我还有唯一的一个生菜没放进去。好，谢谢老板，谢谢老板。那有空再来找你玩。